最近要来换车子了，因为前阵子在潮州开车的时候被撞，然后赶快下车看一下，这个有点严重，这个可能要大修，公道价88000应该不够。整体看起来真的很严重这个油都漏出来了。接下来就坐救护车去医院检查。过几天手很痛，就跑来针灸，然后又被这个打到这个眼睛都肿起来。然后修完没多久之后就开始有异音。这台车子也陪我陪很久了，该掉漆的地方也在掉漆，这边也生锈了，前面门饰板的皮也掉了，后面这边的皮革也脱落了。这个用手刮也很好刮。然后这个地方是在潮州的明治桥被一个身障的阿姨撞到，然后她撞到之后，她跟我说一头卡公公的搞我弄起啊，然后我就想说也算了。还有后行李箱这边会漏水，会流到这个备胎。然后每次下雨的时候，我就要打开这边，然后这边有一个排水孔，我就要打开排水孔做一个排水。然后这个座椅也脱皮了，想说买这个遮丑。这个萤幕是之前买来安装的，这个还有一个显影，这边也龟裂了。不然其实它的画质还可以。那最近要来换车了，那就先这样了，拜拜。